前面装逼的我没听太懂啊，但最后一句确实挺装逼的。确实，确实挺装逼的，有一说一。他马丁刚落了好多人。走呗，给他封了。滑了。这有人吗？枪口4倍。哦，神奇包。哦，开枪了，兄弟。哎，这里面好像快扩。哦，不是，这边有扩容也是要。哎，打墙什么意思啊？打你的墙吗？对啊。啊？这盒子，我操！我不知道在哪打了。前面那高楼吧？应该是，往我这边射了一下。好多东西。往我这墙射了一下。我好垃圾。哎，左边。哎，这个楼有人，这个楼有人。哎，跳下来了，连上。左边。过去左边。没墙，好像前面没墙。哎，倒一个。往对面跑了是吧？哦，我操！倒了。不，我们今年有的。哦，好像就是这个。倒了。后脸那个倒了，我操，他这样都要干拉。我过了。可能这个是个妹子。哦，看到了。下一下，我回来。是没打到头。哎呀，打包。他应该也在加包。哦。吃。我拉过来。这没丢到。吃。右边。加包。来点作用啊！奶奶。哦。倒了。哎呦。倒了。哎呦。我操！这姑娘的作用一下就上来了。我靠！哎呦。 567多会说话就多说点啊。瞬间队伍整个战斗力就不一样了。兄弟们，我相信你们，可以架住。姑奶奶，我相信你，能架住。啊！
完了，这个我手都抖了，现在心里美滋滋。吓住我！屁股后面，小鹿。啊屁股后面啊，自己人。他妈的标重了。完了，是确实，三手，撤。你快跑，你要散了。姑奶奶，我弟姑奶奶。我可能看山。我架着了。爆队，我们好像得走了。为啥他没倒，我倒了？快跑！我建议快跑。他封烟什么意思？完了，开车了。不对。哎，贴过来了，什么意思啊？快进来！有人贴过来，快进来！看见了。他们贴我们对面了。后边还有后边有人在封烟。在这个石头，打标3标有一个。关个门。哦，被阴了 ，nice。我们把黄标。我们把3标那个弄死是吧？